佩珍出现的时候呢，整个画面呢就很开心，整个场面就很愉悦。谢谢你的这个加持哈。没有，其实歌友的演技精湛呢，亦正亦邪，亦帅亦娘哈。但是重点是，就跟刚刚佩珍讲的，其实只要有歌友的出现，场面都很开心，气氛都非常好，对不对？谢谢你啦，两位一底子啊，加持很优秀。大家好，各位现场的朋友，你们好！希望你们明天开始要进戏院看《恋恋记》，带上我。希望就是今天大家在这边，等一下进去戏院看的时候，不要把戏中人当作石头，因为，就是我在扮演，虽然是这个角色，但是其实跟我本人是完全不一样。我希望大家都可以摒除，就是我是一个吉他手。然后雨乔他是一个演员没有错，然后但是像小轩跟小七哥他们都曾经是个歌手，但是都把这些包装给拿掉，以一个纯粹看演员的心态来看我们的演出。这是第一次在电影里面跟男生有这个亲吻的戏。你为什么不敢看着那边？我也是引起来，你对着他讲啊。因为你问我问题我就这样答，不好意思啊。无所谓，那我再过来。然后呢？不过拍的时候当看这边呢、啊。你那你怎么不看呢、啊？老情人见面的吗？信不信？远距离恋爱很辛苦的。当然还有我们在座的柯玉伦、石头、夏雨乔，还有来自韩国的朋友，以及来自香港。好，三秒之后，我们请大家倒上我们的冰雕，正式的跟全台湾的朋友宣告：明天起，记得明天记得爱上我。三、二。一，电影正式跟大家见面，有笑有泪的爱情故事，男男女女的生活纠结，都在这部《明天记得爱上我》。